放虎归山，必成后患。这么简单的道理，你不明白吗？严峰，我不会让你杀他的。顾清，你竟为了一个魔，拿剑指着我！我护了你九十九世！ 这一刻，你竟为了一个魔，拿剑指着我！动手啊！杀了我，他就能活。 做你该做的事，杀了这个魔头。不要，晴儿，这是你最后的机会，现在回头还来得及。这是你最后的机会。不要，无情，从一开始你就错了，<要>你爱的人一直是我，也只能是我。不要，你不要再糊涂了。 他一条性命，我肯定会继续修习天书，一起践行拜师之约。<laughs> <laughs> <laughs> 心事被婉约，谁在隔巷弹奏那场离别？相思恍若蝶，花香暗昨夜，一眉飘舞醉了他，可一阙。 季若尘，季若尘，季若尘，是谁你我终有相见之时，但不是今日。此处也并非你的埋骨之地。我累了，我想睡一会儿，就一会儿。 男儿立于天地，死亦何惧？但对心爱之人，你也忍心弃之而去吗？若真像他们所说是魔<不>，那还能保护想要保护的人吗？妖魔万千，皆有心生。战胜心魔，你便无所不能。云云<爷>，姬若尘。 纵然这明焰摄魂夺命，与修炼者却可重塑神元。你既非凡人，命。